要从那边这样一路走过来，然后这边有个小型的，我不知道自行造景、水管造景，小桥流水的这种菜。然后他有人拿了啤酒，就坐在河边这样，很爽。OK， 然后这边也是超级汽油的那个德国的周末。超级去哦，真的超级去。cercare di navigare.